会给我爱，转身的拽，不要再不知好歹，因为我非你不爱。快给我爱，你妈变坏，小狼狗快快给我过来，不要怪我迟早把你摔。我这届吼，第一届唱国语的，吼，啊嘛第一届有跳舞，吼啊完全的，就是走型嘛，所以我感觉，因为足济，因为我细汉就唱歌，我十三岁唱到今嘛，啊，今嘛原来时代咧变，啊，今嘛年轻人嘛爱年轻人的曲势，你知道吗？我是讲啊，我都唱较久啊，我们头家就讲讲吼。不要紧啦，你还够少年啦，该拼啦，我讲爱拼，所以你要，所以他秋风。你听我的话，拢完全拢爱改变，因为即马时代无同款啦。啊，你就是以前你拢包甲安尼，啊，敢若肉粽，哎呀，敢若肉粽，你即马该有的拢摕出来。今年要烫掉？今年假好啊？唔烫唔烫？没无？没看无？没无？破子开始甲吹落去。哎，你背着注意，阿伯，你们站起来，大家注意。来，他这样的贵气，包括他贵金发的，你那里面像跟他姐姐的，赞，看情况嘛。因为活泼，像你刚刚讲，我们头家讲，啊，你先把他活泼一点，你唱国语应该是有年轻的啊，好啊，不要紧。来，吹了哟，这是为了新歌啦。对啊，对啊，对啊，对啊。歌名叫做《快给我爱》，国语哟，国语哟，我先大来个吹落去，谢谢。说着